各位朋友大家好，老子道德经八戒传习录第十一章，三十辐共一毂，当其无有车之用。今天我们来一起来学习这一章。三十辐共一毂，当其无有车之用。三之以为器，当其无有器之用。濯户有以为室，当其无有室之用。故有之以为利，无之以为用。本章的主旨呢，从道的角度上说，无就是指无形的大道的这个空，它是有形万物的基础基因，先有无然后才有万物，就如同一个高楼先有图纸，我们思想上先有一些概念，一些无形的东西，然后之后才能落实到纸面上，才能落实到现实中的宏观物质。当然这个举例不一定很贴切了。如果从君王的角度上来说呢，就是你既然已经占据了中枢的位置，就是那一个是中空那个谷叫中空的位置，但是你一定要虚己谦下。如果你在那个中枢的位置，你要是实心儿来说，那就是说你很难，就是说是容得下人。处高位仍要彰显而不知虚己，你的江山社稷就不能够有序的运行。君王本身呢也会危殆。对众人来讲呢，要想成为有用之才，一定要虚己能容。太自以为是的人，对他人来讲挺难使用的，就像一个碗一样，如果你不是空心就没有什么用。下面我们来一句句来说这个第十一章。三十辐共一毂，当其无有车之用。就是一个车轮的辐条，有三十根辐条，中间有一个中空的地方能放车轴。就是如果你没有这个中空的地方，那你怎么放车轴啊？这个车子就根本没办法用。这句话对君王和处高位者的针对性强一些，就是重辐条与毂是车之所以为车的必要条件。如果处于中枢的君王不能虚己谦下，处处企图压下属一头，容不得高人能人，也不给下属发挥的空间，那么他的江山社稷也就可想而知了。重辐对应的是众人，毂是车轴那个中空的地方，对应的是君位。和尚公讲呢，治国者寡能种众，他是从数量上去看众与寡的关系，寡呢管得众的。而王弼讲呢，当其无依其无受物之故，故能以时通众。从叙事空间上去看，综合古人与今人的观点呢，会看得更全面。下一句话，三之以为器，当其无有器之用。就是说这一个是活泥制陶器，因为我们现在制陶器啊，像过去那个瓮子啊、盆啊、碗呐、都是中空的。但如果你要是没有这个空的地方呢，你就不好用了。所以说当其无有器之用。这个呢，这句话适合于这个大众呢比较合适，就是为了使自己成为一个好的合伙人，能够与人融洽相处，谦下容让呢，它是一个必要的，就是我们普通人来说也是必要的。如果一个人一直像一个十几二十来岁的孩子，长不大，自以为天下第一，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那别人也没办法与你合作。当然了，这个例子很极端，但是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呢，都有或多或少这样的影子。就是有的时候我们会牛气哄哄的，好像谁也不甩，对吧？下一句话是：濯户有以为室，当其无有室之用。濯户有呢，就是说是做房子或者原来掏窑洞啊，你这个是一定要中空的地方用于住人啊，这个房子上掏个窟窿，用于做窗户来透光。你这样呢，有这一个户有有呢，做户有呢，你才能够住人。如果你要是说都是实心的房子，里面是实的泥土，或者是也没有窗户，那这个就不太适合住人。老子举这几个例子呢，来讲有与无、虚与实的关系。也许没有递进关系，或者是分别指代。我们分开来讲呢，是为了清楚探究其中的深意。建房子要中空有窗子的例子，我们可以类比一个邦国、一个社团、一个公司或者一个家，里面要空虚能容，就是要给他人发展
和存在的空间，这样在成就别人的同时呢，你也被别人接纳。这一个呢，你要既能容得下高人能人，你同时也要给软弱的犯错误的人以改正和发展的空间，就是你要上能容高人，下能容比你差的人才行。如果完全一致的就很难。如果你完全的虚己的话，目标放在一个国家的利益上，你会看开很多。如果你能看到背后大道就是一个种的主宰，你就完全看开了，因为背后操纵的是天地万物的主宰，而不是你。因为犹太版道德经说呢，就是所有的权利都来自于天。故有之以为利，无之以为用，就是有形的存在是成就的条件，无形能容是成就的本身，是目的。人的肉体的存在呢，在这个世界上呢，其实并不是它的一个最终目的。这个就是说是一个分水岭，就是说是人呢是被天造的，是被这一个是道创造的。就是说呢，我们的目的就是说是到底是以我们为目的，还是以道为目的？就是说，比方说汽车是人造的，房子是人造的，是吧？但是说这个房子本身的目的是为了房子的存在，汽车是以汽车的存在，还是为了人的存在？所以说它的目的只能由造它的人决定，而它本身不能决定。当你能够与道沟通的时候呢，你都会找到道造你的目的，这个就是天命。但是我们在认识道之前，我们是处于一种不知天命的状态，这个时候我们会感到空虚无目的。因为万事呢它是互相效力，一个人的挫折可以成就你自己，你也可以成为别人的借鉴来祝福他人。也就是说呢，就是说是高低上下对错它都有它存在的理由。当一个人能够看无形听无声的时候呢，你的时空呢就被无限放大了。你不仅看到了这一个看得见摸得着想得通的，就是现在我们存在的就是物质世界，你同时已经看到了那种看无形听无声的一个灵性的世界。如果你在这个位置上呢，就是说是就好像在遥远的太空去看地球，看一个人，看一个国，看一件事的时候呢，你就会有庄子想说的那种感觉，如尘埃一样。当你有这种感觉的时候呢，就是你时时有这种感觉的时候，你已经踏入了一种永恒，也就是说能够死而不亡了。肉身可以死，但是灵魂呢却可以跨时空穿越，这个就是说是灵呢与肉呢它可以是分开的呢。如果从玄冥的角度，或者从道，或者从灵的角度呢去分析本章，道是处于看不见的玄冥状态，看不见也摸不着，是灵，它又是无处不在的。道呢可以看，我们可以看说是照片的底片，或者是现在数码相机的里边的一些数字，你既然也看不着也摸不着，但是它决定了那一个有形的你看得见摸得着的照片，是它先决定了这个有形的，无形决定无形，决定有形。如果能够呢与道沟通，你就可以在有形物质世界的之先呢来了解有形世界的发展态势和方向。但是你要想让道进入你的心呢，能使你明白，你的心呢首先必须是空的，是静的。你如果有太多欲望，在道看来你是很污浊的，他也不与你联系。如老子《道德经》第一章讲的，常无欲以观其妙，那你有欲你根本不能够观其妙嘛。没有欲呢是能观道妙的必要条件，但不是充分条件，只有道对你说 yes 才是充分条件。明白道你首先要有个态度，但是说是决定权还在于道本身，让不让你明白。
总结本章呢，就可以理解为，就是说呢，这个是导的叫这个这一章十一章呢，老子是想告诉人，要追求道空至极，把自己的肉体或者是你本人作为一个空净的器皿，来被道充满，被道使用，你才能发挥大的作用。道是活的，一直在与这个世界呢进行沟通。道在人类历史上化成肉身呢，来过一次。并告诉了世人呢，如何去清除自己的欲望，如何与这一个无形的道进行沟通。这个道就是犹太版《道德经》中的耶稣。犹太版《道德经》告诉我们呢，耶稣在十字架上流下的血可以去除我们的罪。这个罪呢，对应老子《道德经》中的欲。像中国文化阴阳五行中的阴五行，以及《黄帝阴符经》中说，沉水入火，智取灭亡，都是指明欲望是人生的第一大患。沉水就是说是贪欲如水，这个情欲如火，你沉水入火，你是自己找死。可惜的是呢，中国文化并没有找到一个去除欲望的可行的方法，而在犹太版《道德经》中呢，也说对人类的救赎，除了耶稣基督之外呢，并没有赐下别的名，也就是说这是唯一的一条路。这个看来呢，我们借用一下犹太文化中这个耶稣基督作为我们的梯子，是与老子《道德经》进行沟通的捷径，是一个必要的条件。这是十一章。